今日押照真品，砗磲朱庆鞋，外鞋不轻，足重五钱，底价300万。砗磲朱可是很珍贵的，这庆鞋是什么意思啊？这小猪鸡满口胡话，一句真话都没有。采珠不易，卖珠亦不易。程朗君真是好人。彭公气宇非凡，豪气云天，此等珍宝当属彭公。彭公，有幸参与一二。砗磲沁血确实珍贵，我愿出200万钱。起价300万钱，彭公言笑了。哎，徐总管，彭公的意思呢是此珠完美无瑕，还要加价200万，是吧彭公？原来如此。小女多谢彭公，多谢燕郎，不过此珠并非是无瑕。还打自己的脸？这不是一般的瑕疵，而是生人血。此砗磲珠是小女摘的，摘珠的伤口如今无法愈合，就像小女所说，砗磲珠沁血，万邪不侵，这便是砗磲珠的奥义。砗磲珠是真的，怎么沾血了就万邪不侵了呢？就是就是，瞎说呢。今天我也带你来见识这珍珠会了，那我们的赌注之前是张某大言不惭了。张郎君果然爽快啊！这珍珠呢，我倒不是很喜欢，但这盒子绝非平常人家能拥有的东西啊！多谢了，张郎君如此阔绰，这样我帮你帮帮那个小猪鸡。佛家七宝便有砗磲，等闲砗磲乃是凶物，采之不祥。但如若沾了人血，那便有了辟邪之名，的确称得上辟邪主。我燕某愿出价600万。600万？再珍贵也不值600万钱吧？就是啊，从来没有这么高的价呀。这难道真的辟邪？哪能知道万邪不值？真的假的？就是600万，就算是600万，就算还有这功效，值不值？见好就收。多谢郎君好意，我赌的是命，而命是一颗种子。区区600万，燕郎就想从我手中拿走这颗稀世奇珍，教人类。崔总管，你这珠玑不话张口就来呀、一会儿辟邪珠，一会儿又成了教人类。这《搜神记》有云：“南海之外有鲛人，水居如鱼，不费之计，其眼气，则能出珠。”